Hola， 我是袁君，空姐向风而行 reaction 大吐槽最后一期，现在开始。先生，我来帮您。这个奇遇啊，奇遇一出来我就知道准没好事儿啊，因为他就是这个空姐里恶魔的化身。哎，你好，帮我抬下箱子。这位旅客，不好意思，我还有别的任务，请您稍等一下。哎，我还有别的任务，请稍等一下。我连搭把手你都不愿意，这什么服务态度啊？请您稍等一下，我忙完就会来帮你。你就是区别对待旅客。这是奇遇干的一个事儿，还有一个事儿，我跟他一起看。你故意找茬，这一集旅客就是巨婴，我们越宠他们，他们越嚣张。你不能因为遇见过几个无理的客人，你就对所有的客人都心怀芥蒂。乘务长最主要的工作是负责其他方面的准备，必须要保障飞行安全。不管旅客的诉求，就奇遇这个角色做的这两件事，一个是搬行李时区别对待旅客，第二个就是他正面 battle 副驾驶。我可以这么说哦，没有空姐，至少我没有见过有这么嚣张的空姐。就你看他刚刚跟旅客说话的那个态度，有空姐敢这样不怕投诉跟旅客说话的吗？而且还投这么铁跟飞行员。battle， 首先搬行李这个事情，他的确不是乘务员的职责。我们最鄙视的就是那些手好脚好还要我们搬行李的男性，像他刚刚那样上赶着帮旅客搬行李的，不好意思，没有。如果是实在不方便的，我们会尽量和旅客一起把行李摆放好，毕竟我们也只是女生，又不是神奇女侠。我就是因为刚飞的时候傻了吧唧总帮人搬行李，不懂拒绝，现在腰是落下毛病了。真的，如果行李太沉，建议托运，带上飞机是累人累己。然后还有当时奇遇在洗手间的一段对话也是让我为之惊叹。奇遇这个角色一出来了，知道肯定不是什么好事。你不能这么说，我们做的一切到最后也是为了自己。别天真了，乘务员就是吃口青春饭，再飞个十几二十年身体也就废了，所以得趁着胶原蛋白还没流失光的时候，你赶紧找个好老公。你选的顾不了就不错，发展的怎么样了？你看看这话说的，他是咱们行业内的人能说出来的话吗？外行人这么说咱就算了，没有一个自己辛辛苦苦面试上乘务员的人会说出这样的话。至少我飞这么多年，我没有见过这样的人。我身边的人大家都非常珍惜自己的工作，包括过去这三年民航寒冬，我的许多老同事们都依然坚守在这个岗位上。还有后面啊，这个角色我真的就是我服了，我大服特服。好，面料真好，您太太可真有品味。我还不知道我的太太在什么。又开始在这儿撩旅客啊！你看他的这些表情，就跟八辈子没见过男人似的，至于吗？在蒙安泰。那您先休息，有什么需要再叫我。好。真服了，撩旅客就算了，这个柜子还不随手关，这柜门开了，马上锁扣是要锁起来的。他这样属于严重违反安全规定了啊！我看得我真是难受，我真想给他关起来。哎，就奇遇这个角色从头到尾的塑造我都觉得非常失败。我不是说演技啊，一个从头坏到尾的角色，没有任何正面，拜金肤浅，飞机上区别对待旅客，满脑子掉凯子，跟副驾驶吵架，造谣，最后被公司开除，这样一个集合所有缺点的空姐是现实中真实存在，还是为了迎合大部分人对空姐的一个刻板印象？我要打一个问号。那我不是说空姐这个群体完全没有以上属性的人，只是这些属性它不会集中出现在某一个人身上呀。即使是我曾经最讨厌的喜欢虐乘务员的黑名单乘务长，他们也有优点的呀，比如业务能力过硬。明明在民航一线有那么多努力奋斗踏实飞行的姑娘，却非要在电视剧里展现一个如此非典型的形象。讲好普通乘务员的故事真的就这么难吗？是啊，媒体嘛，不讲点空姐的争议之处，哪里来热度呢？这也许就是空姐这个职业头上永远会被扣上屎盆子的原因之一。我曾经科普空姐私生活以及择偶观的视频，我这辈子可能都不会再打开来看，因为弹幕是不堪入目。现代社会好像就是不管事实如何，你说你的真相，他信他的佛，各自坚持着各自的真理，是好是坏无人可判。唉，最后就是本剧最大的槽点啊，没有十年脑血栓都写不出来的剧情，一起欣赏。现在这个成效也不知道为什么直接站在了原告的立场上，你说这么闹下去，即便我想保他，那公司其他的领导也很难容忍，轻则开除，重则永远不会在这个行业再干下去了。我真的不希望陈潇继续当飞行员哦。我自荐成为你们的代理律师。这个妈妈真是不收代理，自荐成为律师还不收代理费，就为了搅黄他女儿的职业，这是亲妈能干出来的事儿？这里的前因后果就是女主帮猝死旅客的父亲作证告自己的公司，亲妈在了解女儿的个性情况下蔑视女儿情绪，为了不让她继续做飞行员，主动请缨免费为航司做辩护律师。就是我看到这俩人当面对质的这个剧情，我属实是目瞪口呆。就这样啊，女主后面还和她妈妈一秒和解，我真是
服务。其实最匪夷所思的是，这个很有经验，曾经还当过英雄机组的机长改录音的事，他最终没有被降，选择加速飞往新加坡，也是符合程序的。他完全没有理由去做这样有可能会毁掉整个职业生涯的事啊！还有就是在职场中啊，真的不是天真的非黑即白，有很多模糊地带不是靠自己一头热就能解决的。电视剧里告诉你啊，女主为了正义帮旅客告了公司，最终公司还表扬了她。可现实生活是，任何公司都不会留下这样一个不顾公司利益的员工。我吐槽这部剧，一是为了粉丝，二是在娱乐中给大家一点点现实的冷水。看电视剧乐呵乐呵可以，但千万不要当真哦。我认真吐槽是因为我敬业，乐于奉献，想要混口饭吃。作为民航剧，向风而行确实是有进步，但可以更好。千万别叫我去当编剧，我不配。你们还想看哪个民航剧的 reaction？ 弹幕评论告诉我，有机会就再做做看喽。今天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